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李苏论道。今天呢，再想接着讲个日本的话题，叫日本挑衅升级，通告全球要强登钓鱼岛。中国只有两种选择。最近日本突然通告全球，说他要强登这个钓鱼岛去换这个日本的标志，国界标志。而琉球议会竟然也全面通过，然后最后支持他去换。所以因此呢，现在日本的挑衅就是在升级啊。中国现在包括这个应该说稀土禁运，什么方式都开始威胁他了。中国也在加码，他现在不怕的，也开始加码，在半导体设备上也挡咱们，就跟这个冲绳的议会一块来搅这局。然后一块来通告全球要强登到钓鱼岛。而这一幕我们当年可真见过，2012年安倍就是这么说啊。这个日本这钓鱼岛国有化以后，他就说他要登岛，而且要占岛。所以我们代表中国当时去做过民间外交，最后把奥巴马说服，把他骂回去了。现在你看这美国已经明确表态了，认为他不要认为他们这美国可以无条件的支持他现在的对华政策。上一期我刚讲完啊，告诉你是在中国良好合作的基础上维系日美安全条约。但是你看这个疯婆子他怕吗？他就是不断的挑衅。你现在去说服特朗普去压他已经没用了。现在二话不说就赶快去研究怎么到最后解决吧。在这个钓鱼岛问题上，如果日本真来干，现在我们说我们的船都在警惕，都在戒备，在准备。实际上就两种选择，就一种选择就是整个像菲律宾一样啊，就在这周旋吧，在折腾吧，只要不打起来就行。但是我认为日本现在做好了跟你开战的准备了，做好了打死人的准备了，他不怕的，他希望把美国拉进来，希望在这场战争里边他到最后能赢得日本的极右翼势力。所以我认为在这个钓鱼岛问题上，如果真正纠缠到战争的状态，就是把中国拖进这场战争。到那时候美国曾经答应过，钓鱼岛也在这个日美安全条约之内的。所以因此呢，现在的这个日本的对华政策，说台湾问题的时候，美国不好支持啊。现在说这钓鱼岛的问题上真难说，钓鱼岛是美国还给他的呀。所以从这个意义上讲，在这儿最后把它升级成一场局部战争，打沉了日本军舰，然后跟我们真正全面开战，我认为对于解放台湾的进程，对于中国整个在国际上的地位没有那么多的好处的。不像菲律宾其实他不敢的，菲律宾太明白了，咱们把他舰队全打垮，他都没有还手之力的，除非美国来出面。而日本不一样啊，它有大量的先进武器，有潜艇，有导弹，现在全布置好了，正在做这个战争准备的。因此呢，我就认为这个选择并不是上策，就跟日本打一仗把它打服，不会的。除非你把琉球群岛和它靠近那个岛上的所有导弹全摧毁去，摧毁完了以后他还得服气啊，那美国还得不来呀，那很复杂的问题，它是不值得的，不是上策。上策中国只有一种选择，别跟他纠缠了，别跟他废话了，把台湾打下来再说。打完了以后很从容的来解决钓鱼岛问题，那你根本就不怕他的。我怎么就不能封锁钓鱼岛？我怎么就不能像这什么一样，我最后让你上面登不了岛？那时候他们对日本全面的什么都可能啊，全面的这个封锁都可能啊，100%关税都可能啊。那时候你就根本就不用顾虑日本了，咱们再跟日本打一场。我从来认为解放台湾跟打服日本是一回事儿，是会连在一起，最后联动的。而现在先动它，打不服日本，会越来越复杂化，而后动的时候就有可能把它打服。我们从经济战开始打，一步一步的逼。所以在钓鱼岛问题上，你能去我也能去啊，你登一次我登2次去，我把你拔掉去，我也这么弄界碑去。
这种事儿说实在的，钓鱼岛周边现在全是中国军舰，中国现在不愿意挑事儿，就没去登岛。所以呢，等到打下台湾来以后，我们从容不迫的来解决钓鱼岛问题，解决琉球问题都不急的。所以我今天要讲的就这些，谢谢大家。